各位行车记录器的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非常欢迎大家来到 Maserati Zegna Edition 的发表现场。这次 Maserati 跟 Zegna 跨界的合作，传递的是一个跨越百年品牌的意识精神。百年老店 Maserati 为旗下 Quattroporte 和 Ghibli 两款车内装添加新样貌，让海神标志在与高级定制质感画上等号。Maserati Zegna Edition 呢，在我们的座椅的臀部跟背部使用了 Zegna 所特选的真丝的材质，所以也因为这样高品质、高密度的编织手法，才能够提供我们的车主这么好的支撑性以及透气性，也这样子才能够适应在汽车高温、高速跟高湿的环境当中。那除了这样子的一个座椅，在我们的门饰板、在我们的遮阳板都有我们 Zegna 这样子的一个真丝的材质，所以我们所构成整个座舱的一个氛围，让你就像穿着高级定制西服一样，来享受 Maserati 所提供给你非常卓越的性能。毕卡索曾经说过，我们必须像专家一样学会所有的规则，才能够像艺术家一样打破他们。这无疑是对 Maserati 跟 Zegna 这一次的跨界合作所下的最佳注解。